小红和小黄。嘟嘟，我是卡车小红，我的工作是送货，现在我要去狸猫叔叔家拉货啦。到了狸猫叔叔家，狸猫叔叔说：小红，请把这些货物送到游来游去水族馆吧。这次货物有点多，请你们俩一起送吧。啊，还有谁啊？小红问。他呀，他还没来呢。狸猫叔叔说，也不知等了多久。呼呼呼，小红和狸猫叔叔不知不觉地睡了个午觉。突然，嘟嘟，对不起，有点来晚了，嘿嘿嘿。说话的是有点慢性子的卡车小黄。好了，你们俩路上要小心啊！狸猫叔叔挥手向他们告别。他们俩正开着的时候，吱！小黄突然来了个急刹车。怎么了，小黄？快看，小红，你看！啊！蚂蚁小弟们正排着队过马路呢。小黄，谢谢你！蚂蚁小弟们摇摆着屁股，高高兴兴地通过马路。别着急，小蚂蚁，请你们别着急，慢慢来。小黄温柔地说。接着，小红和小黄开进了森林。我们走高速公路吧，很快就能到。小红想一直往前开。还是这条路好。说着，小黄就拐弯了。不行啊，小黄，快回来，你又要迟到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不要急嘛，慢慢来。这条路弯弯曲曲的，虽然开不快，但我们可以好好欣赏漂亮的风景呀。你看，花儿多漂亮呀！小黄兴高采烈地说。哇，真是呀，太漂亮了！小红也高兴得不得了。小红，快看，一大片湖水，前面还有更漂亮的风景呢，你看。哇，富士山！小红高兴地叫起来。怎么样，漂亮吧，壮观吧？只有慢慢开，才能看到漂亮的风景。小黄高兴地说。然后他们俩向着海边驶去。拖车叔叔在路上爆胎了。叔叔，你没带备胎吗？小红问。啊，我忘记了。拖车叔叔可怜巴巴地回答。这样啊，叔叔，请等我一下，我帮你取一个来。小黄说完，嘟的一声，一溜烟就跑走了。啊，小黄，你又要迟到了！小红无奈地说。嘟嘟，小黄很快就回来了，头上顶着一个大大的新轮胎。换上新轮胎后，拖车叔叔高兴得不得了。谢谢你，小黄。刚才我听小红说，你们要去游来游去水族馆，是吗？拖车叔叔说。来，快上车，马上出发。虽然只能送你们一小段路，但我还是要送的。你们俩要牢牢地抓紧呀！嗡，拖车叔叔带着小红和小黄出发了。他们来到山里。好了，就在这里说再见吧。你们走那条路，路上小心哦。谢谢你，拖车叔叔。和拖车叔叔分开后，他们继续向前开。呜呜，是水泥搅拌车哥哥在哭。怎么了？出故障了吗？小红和小黄担心地问。我肚子饿了，跑不动了。哦，原来是没汽油啦，没关系，我的汽油分给你一些，请等一下。小黄说。咕嘟，
咕嘟咕嘟。水泥搅拌车哥哥，一会儿我的汽油也给你一些。小红温柔地说：“咕嘟咕嘟咕嘟。”多亏了你们，我又有劲儿了，谢谢。水泥搅拌车哥哥说。他们3个一起沿着山路向前开。嘟嘟嘟，快点开呀！前面干什么呢？怎么一点儿也不动呀？高速公路上大堵车。水泥搅拌车哥哥说：“都是去超人气游来游去水族馆的人们。”听到这里，小红低声说：“哎呀，要是当初不听小黄的话，走高速公路，这时候不知道要堵在哪里了。”小红，马上就到了，我们不急嘛，慢慢开。小黄笑着说。可是走着走着，哎呀，桥断了，我们过不去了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交给我吧。水泥搅拌车哥哥说着，咕噜咕噜咕噜，很快倒出水泥来，把坏的桥面修好了。过了一会儿，等水泥干了，就能过桥了，你们要小心哦。水泥搅拌车哥哥说着，和小黄、小红告别了。小黄过了这片树林，就到游来游去水族馆了。小红刚说完，咣当，一棵大树倒了下来。哎呀，我们过不去了！正在他们俩发愁的时候，咦，大树动了！仔细一看，原来是蚂蚁小弟们在搬运大树。嘿嘿嘿，我们最喜欢小红和小黄啦！其实我们是坐着你们的车来的，路上的景色太漂亮了，好开心啊！这次该轮到我们出手帮忙啦！要到了，多亏蚂蚁小弟们帮了我们大忙了。小黄说：“不过除了蚂蚁小弟们，还有水泥搅拌车哥哥和拖车叔叔，多亏了大家的帮忙，当然还托小黄的福，谢谢大家。”小红高兴地笑了。小红和小黄平安到达了游来游去水族馆。馆长狗先生打开货物一看，里面有很多条正在欢快游泳的鱼儿。明天水族馆里要来很多小朋友，现在我们把鱼儿们放到水箱里去吧。哇，鱼儿们真的在欢快地游来游去呢！小红和小黄高兴得手舞足蹈。多亏了你们俩慢慢地送来，馆长狗先生说。是啊，我们最喜欢不着急慢慢来了，哈哈哈！小红和小黄说着，露出了灿烂的笑容。讲完啦。